哇好，搞错了，再来。哇，好冷好冷！今天是4级还是5级的东北风？今天能来这里钓鱼的人都是疯子。我们今天聊一聊今天的开饵的这个思路啊。这里还是以鲫鱼为主，我们还是以这个钓鱼丸的鲜香为基础饵。这个来个2份，这个大板鲫1份，蝗虫风暴还是放1份。为了针对鲤鱼，我今天加了这个蜀香的鲤鱼饵的。这个也来了1份。然后这边就可以加入你要加的东西。今天加1盖的这个蜂蜜，蜂蜜钓鲫鱼、钓鲤鱼都是不错的。这加的水大概是1:1左右，等一下水不够的话，你再加的话没关系的。没关系，我们让它先吸收，也是8、9不离10吧，让它吸收，然后再去搅拌它。我们这个饵料差不多了，现在开始打揉它，水还刚刚好。这个9米加进去了，可能还会有一点湿，那我们再加一点干粉。这冬天发窝比较慢的，如果你用那个带着温开水来开饵的话是最好的。啊，这样子就可以了。钓这个跑圈有一个细节大家要注意一下，当你把这个浮漂扔入到你这个钓点的时候，它这个浮漂会快速到底，然后你轻轻的往回拖下杆子，拉个10到20公分，它的蟹就会呈现一种绷直的状态，这样子反映出来的信号就更精准、更灵敏。你拖回来，往回拖一点点的时候，它的浮漂都会有一个小幅度的这种上浮。来一条，来了，可以啊，就坑了，哇，双飞，哎呀，这2条鲫鱼可以轻轻一顶就是了，你看。双飞小白鲫，来了，轻轻一压就是。咦，这还是一条高背鲫啊！真的是一条高背鲫，哇，这条肚子好大，直接放了。怎么这么大的肚子？是不是有小宝宝的？这哥们一直在拍来发抖去了。他钓的还是6.3米的杆子。这个天气好冷，我们年轻人就算了。你看这个大爷，钓的怎么样？好冷啊！我脚好冰啊，我动一动的。我刚刚看到你好像上了好几条了。啊？
我刚才看到你好像上了好几条了。哇，这个清代佛好大，这是死的吗？哇塞，真的是巨物一样的。你坐在这里也好冷哦。冷呀。你怎么还没有拿那个钢架泡架呢？你这手直接端着的。啊。哇，你真厉害！看看这个大哥钓了几条了。哎呀，还可以哦。哇，冻的手好冰，今天。太冻了今天啊。太冻了。来了，这个动作就好漂亮，还黑漂。小白鲫。来了，这个可漂亮吧？明显起作用。在这个寒风中，我们坚持了5个小时，看看这5个小时我们的收获。今天的渔获，今天收获不好，没有钓到我想要的大板鲫跟那个鲫鱼。今天90%都是鲫鱼。哇，还可以哦，哈哈，白条挺多，鲫鱼更多，有个2、3斤鱼吧。这里的鱼真的好吃的，全到了。对，全到让球拿过去，保护了，保护了。小的我正好再给它扔出去。小的你再放掉就行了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结束了。喜欢钓鱼的，喜欢的话可以给个点赞和关注，也可以一起钓鱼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